大理百合狮子会对于社会公益一向不落人后，这次经由议员尤宏达的牵线，得知中心棒球队宿舍中有两台饮水机已不堪使用，便捐赠两台饮水机与棒球队使用。我们狮子会啊，一向都很关注于青少年的议题。那这边刚好是因为尤宏达议员，有在协助帮忙的团体，那我们得知这边有需要，所以我们就代表大理百合狮子会过来提供这项赞助。那刚好呢，非常感谢大家的支持跟帮助，让我们能够很圆满的完成这一项任务。这是第一次捐赠棒球队，我们是以最需要的物资为主要目的。对，那希望以后还有其他的机会。中心棒球队约有100多位队员，两台全新饮水机的启用对于队员们的帮助相当大。这次呢，非常感谢我们国际狮子会大理的那个百合狮子会呢的徐会长对我们中心国中捐赠了两台饮水机对我们的那个球员呢帮助非常的大。基本上常态来讲的话，因为我们学生有100多位啦，所以刚好是有两台呢比较有毛病啦，当然刚好有这个需求。那因为宏达议员那边呢也很帮忙，就是因为他是我们的棒委会的主委，借由这个社会的资源来协助我们。经由议员尤宏达的推介，大理百合狮子会前来关心中心棒球队，也因此得知有饮水机的需求并加以捐助。对此议员非常感谢徐会长与全体狮子会的帮忙。非常感谢我们大理狮子会我们徐亚芬会长专工来关心我们南投县中心棒球队，宏达在这次聚会当中向他们来跟我们棒球队需要的需求，因为我们这些资源匮乏，所以说我们大理狮子会我们徐会长就召集到我们的会兄关心到我们的棒球队，当然在来关心了针对到我们的需求来关心到我们两台的这个饮水机这是一个真正好的意志嘛，感谢我们的师会这些师兄师姐，包括我们的会长这么用心，可以说在我们南投县的体育方面来给我们多加关注。政府经费有限，县内各项活动常常需要仰赖民间公益团体的帮忙。徐会长是南投子弟，在事业有成之后回馈社会，期盼各界也能共襄盛举，让中心棒球队能在完善的设备下专注训练，拿下佳绩。民意新闻林佳慧南投采访报道。